我他妈操了！什么东西？哎呀，哪来的壮小伙？我就吃你这款！啊，亲爱的，别叫了，绝对让你舍不得走。各位好，我是基叔，最近都在构思建模这个太空电梯，做着做着呢，就随手做了这个，没错，就是《原子之心》里面的魅魔冰箱。本来呢就想做个冰箱贴，结果一个不小心把它都给做了出来。Nice。看都看完了，还不给人家3点？